好，接下来是音效奖哈。好，对，要颁发的是音效奖。那我们来看看是哪一些入围呢？音效奖入围的有王希文、简风书、逆境、赤兔影像制作有限公司、王敏旭、陈庸、蒋正道、许兰婷、福多玛、公视人生剧展、衣柜里的猫、一颗星工作室有限公司、邱生源、王永玲、叶约瑟、川流之岛、中国电视事业股份有限公司、陈晓霞、张毅、吴伯纯、黄大卫、林传志、陈介涵、一把青、台北创造电影有限公司、郑红礼、公视人生剧展、再见女儿、登峰造极电影制作事业有限公司。好，我们来看51届金钟奖音效奖得奖的是公视人生剧展《衣柜里的猫》。山城家居生活，音乐在空间中自若流泻，雨时、晴时，甚至是恐慌不安时、紧张又或感动时，能顾及不同状态下的空间层次，更能随时衬出戏剧整体的暖度。如此流畅，各部何以优雅？我先谢谢大英导演，还有那个香菱制片，他们组了一个很好的团队，然后让我们工作上面都能够很顺利，谢谢。然后谢谢我的父母还有我的家人，然后谢谢秋芳阿姨能够带我妈妈来这边，看到这个现在这个状况，谢谢。然后谢谢我们工作上的伙伴，然后公司的同事，嘉生、三义，还有爱惜，谢谢。谢谢大英导演，还有《衣柜里的猫》的制作团队，然后谢谢一直支持我的家人，还有我的好朋友们，然后最后谢谢我的男友，谢谢你的鼓励跟督促，还有陪伴，那希望我们很快的有机会一起站上台，谢谢。机会难得，我想跟我们美丽的美凤姐跟新梅姐拥抱一下，可以吗？是货。谢谢大家，谢谢所有一切，谢谢导演，谢谢颁奖人，也恭喜得奖者。各位演艺圈的前辈们。